执行任务前，我们需要做个心理评估。你为什么想成为一名宇航员？是什么影响了你？ 所有仪器已经达到极限，测试不能再升级。现在超越了极限，到了太空上才能保证绝对的安全。不是你总是不相信，我，不是我信不信你的问题。上了太空，任何事情都有可能发生，这点你应该比我更清楚。你总是这样，所有人都是错的，只有你自己一个人是对的。我是队长，我的责任就是带大家完成任务，平安回家。其实上太空一直是我和弟弟从小到大的梦想。我只说一句话。 我能保证你们所有人平安回家。这次任务，他希望我能够顺顺利利的完成，所以他自己比我还紧张。很抱歉各位，你们这次可能没时间跟家人过年了。下面的问题，我想问你：这次任务充满了危险，你家人会不会担心？ 我相信家人会为我们骄傲、啊。即使是经验丰富的宇航员，也称这次任务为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你作为一个女人，我们会安全回家的。播问完了。 什么时候回来呀、啊？你记不记得妈妈跟你说过，妈妈要出趟远门，出去给你摘星星去？记得。让爸爸也跟妈妈说两句啊！来。喂。 我在你笔记本里放了一样东西，加油。上大学那会儿不在一个城市，我们两个就约定好，每一天拍一张自己城市天空的照片发给对方看。时间久了，是他。 让我慢慢爱上这片天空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紧张、啊？不呛我一声，浑身难受是吧？ 照顾好老爸老妈、啊。面对未知的恐惧，更要勇往直前。黎明之前总是最黑暗的，但也是最接近光明的时候。 你说爱我的语气，像你望着我的眼睛，不想忘记。 现在飞得比你高了。我爷爷是一名飞行员，小时候他跟我说，在天空上吃东西有一种不一样的味道，飞得越高味道越好，一直想自己飞上去尝一尝。队长，过年嘛，怎么能少了家乡的味道？我要把这杯留给妈妈喝，她最爱喝了。<laughs> 在距离地球几十万公里的航天飞船里，你靠家乡菜和年夜饭战胜了孤独和恐惧。这是人类对抗未知世界的最好方法。因为我们无论去往多么遥远的远方，我们的身后永远是家的方向。 thank